直接给它气压表一接就行了，直接可以就手动了，对不对？这个脚踏板就不用了，它要脚踏板的，那就装一下，装一下，因为老是脚踩着嘛也不舒服，这个波轮也不舒服了吧？不舒服。然后两道工序啊？对啊，不是。如果说他们习惯用手动的手拨的话，那就这个就不要用了，不然你老是一个脚踩着，然后那个脚不是费劲嘛？累一天踩到晚不是累了嘛？踩着又不能放，一放这边就动不了了。如果说他脚踩的，那就给他装上，因为这样方便一点嘛。然后这样就可以脚踩一下就行了。一般情况下都不会想着手动，因为怕麻烦了。就2个手，还要再腾一个手出来拨这个，换2个手拿着脚踩一下就行了。你再试一下那个手动，你再试一下那个手动，刚刚手动没有弄。手松掉，然后这个松掉，拨一下就行了。然后你拿那个铜丝什么压一下。还有一个东西，放铜丝的话，我要给它放垂直一点，让它看都看不见。行吧？那就可以了，就可以压出来了。不好看不见，